大家好，王教主那邊講過很多雙修的小技巧了。今天我想先聊一聊雙修中的心法基礎，做個補充。如果點讚夠多的話，可以再聊更深入一些的東西。我想先問大家一個問題，你們覺得毀掉一段婚姻最鋒利的刀子是什麼呢？是出軌嗎？是貧窮嗎？還是所謂的性格不合？我覺得都不是。我觀察，真正殺死親密關係的，往往是一種看不見、摸不着，但讓你窒息的東西。我管它叫能量死結。大家看到過摩納哥夏琳王妃的照片和新聞嗎？媒體送了她一個外號，叫冰山王妃，因為在鏡頭前面，這位曾經的南非美人魚幾乎從來不笑。很多人說她是因為不快樂，是因為豪門深似海。但這哪是心情不好啊？這是身體直接罷工了，這叫背側迷走神經的凍結反應。沒錯，就跟我之前解說萬箭穿心視頻裡面分析的馬學武是一樣的。這次我要講的是同意之輪，它裡面有一個象限叫允許，它的本意呢是像大地一樣包容。但是如果一個人當連說不的權利都沒有的時候，當他被逼着去允許那些亂七八糟的關注、繁瑣的禮儀，還有她老公那些情人和私生子的時候，允許就墮落變成了陰影。這個陰影叫做忍受。你可以想象一下，夏琳站在那個著名的陽台上，成千上萬的眼睛盯着她，她不想笑，但她必須在那兒。她的身體啊，為了保護那個早已經破碎的靈魂，啟動了最原始的防禦機制，假死。她面部肌肉僵硬，不是因為高冷，是因為她的神經系統切斷了連接，他在用麻木熬過這一場又一場的能量掠夺。咱們再講一對大家都很熟悉的王菲和李亞鵬，這兩個人當時官宣離婚的留言還記得嗎？李亞鵬留的是說，我要的是一個家庭，你注定是一個傳奇。王菲怎麼留言呢？她说，這一世夫妻緣盡於此，我還好，你也保重。聽聽這多體面呀！但這背後實際上是两股完全擰巴的勁兒。咱們如果用同意之輪的理論來看呢，李亞鵬就是那種典型的演給予者演上癮的傳統男人。他給王菲辦各種商業活動，在山上放飛蝴蝶，結果呢，那些蝴蝶因為天冷全都僵那兒了，飛不起來，這場面一度非常尷尬。他肯定覺得他很努力，很感動，他拼命的在給。你看，我都給你做這麼多了，但是你們得記住一句話呀，就是沒有經過徵詢的給予，往往是一種隱形的索取。王菲是什麼樣的人呀？從中醫五行來看呢，她是典型的金氣很重的人，肅殺、獨立、清靜。她在親密關係裡面最渴望的其實是高品質的接受和極度自由的允許。他不需要那一箱子僵硬的蝴蝶，他需要的是你允許我去念經，你允許我不說話，你允許我像風一樣存在，這不就麻煩了嗎？李亞鵬拼命那兒塞蘋果，王菲其實想要的是一顆清淨的梨，這就是給予和接受的錯位。李亞鵬覺着委屈，我把心都掏給你了，王菲反而覺着窒息，你掏出來那東西堵着我氣口了。所以無論是夏琳的這種凍結，還是王菲李亞鵬的這個錯位，實際上都不是因為不愛，是因為他們不懂在能量這個4個象限裡面如何動態平衡。一個是死在了忍受裡面，一個是死在了強行給予裡面，這才是最殘酷的真相。而這種僵局是只發生在名人身上嗎？不是，它現在可能正在發生在你的臥室裡面。光說王菲還有天後，大家可能覺得，哎呀，那是神仙打架，跟普通老百姓沒關係。實際上關係大了去了，不僅有關係，而且咱們普通人這種能量僵局往往更隱蔽，更折磨人。大家可以回想一下啊，你們剛談戀愛那時候什麼狀態？是不是搶着買單？是不是搶着送對方回家？那時候你们都在拼命的想給予，親愛的，你冷不冷啊？親愛的，你想吃什麼呀？
那時候你們的能量啊是满的，是溢出来的，就跟2团火一样，越凑越近，越烧越旺。可是很多人结婚7年以後呢，甚至都不用7年，可能生完孩子2、3年以后，你们就变成什么了？变成躲着要，变成算计着给。我给你试着还原一个场景啊，就是丈夫下班回家很累了，但他还是顺手洗了几个碗，把垃圾袋給換了。他做這些的時候啊，心裡是有一個小算盤的。他在想呢，我都這麼累了，還做家務，晚上你要是不讓我碰一下，你就是沒良心。但是嘴上呢，他可能什麼都沒說，他就是把這洗碗的聲給弄得特別大，乒啷乓啷的，就跟示威似的。那妻子這邊呢，妻子看在眼裡，那肯定是能感覺到那種怨氣啊。他心裡想的是，我都照顧孩子1天了，腰都快折了，你就洗個碗還摔摔打打的。你要真愛我，你現在應該主動過來給我摁摁肩膀啊，不是等着上床。明白了嗎？這兩個人都在心裡寫好了一份劇本，一份只有自己知道的契約。這在心理學上有個專門的詞叫隱形契約。它的邏輯呢，就是我為你付出了 A， 你就必須回報我 B。雖然沒說出口，但你應該懂啊。這才是最大的妄念，普通人他沒有他心通啊。就好比你去餐館，你明明想點一盤魚香肉絲，但你不跟服務員說，最後菜上來了，你一看是宮保雞丁，你就掀桌子了，你就委屈。我都坐這半天了，你應該知道我愛吃魚香肉絲啊。這種隱形契約，在中醫來看呢，就是最耗氣血的，因為你每一次付出都不是清淨的，都帶着鈎子，帶着目的。你每一次期待的落空，都是一次心神的重創。久而久之呢，丈夫就覺得，我都做這麼多了，你怎麼還這麼冷漠呀？那他這個腎陽呢，就被這種無效的付出就耗乾了。妻子就會覺得，你就是個自私鬼，整天就想着那點破事兒。那他的心氣呢，也就被這種壓抑的憤怒就堵死了。這就相當於叫心腎不交，心火下不去，腎水上不來，中間就隔着一層厚厚的叫委屈的這個隔膜。最後結果是什麼呢？就變成無性婚姻了。明明睡在一張床上，中間就好像隔着一條銀河一樣，誰也不願意先伸手去打破那個僵局。那這個死局怎麼破呢？難道就只能等着離婚，或者等着在沉默中滅亡嗎？當然不是了。這就是我今天要送給各位的雙修心法護身符，也是貝蒂馬丁博士送給現代人的禮物——同意之輪。這個圖啊，我會放到社區裡面。很多人剛看這圖會覺得暈，這什麼複雜的心理學概念？別讓這些名詞嚇着。在我眼裡邊，這根本就不是什麼西方的新發明，這分明就是咱們老祖宗玩了幾千年那個陰陽太極圖。大家看這個左半邊這兩個象限啊，就是給予 giving 和獲取 taking。這兩個動作有一個共同點，就是我在做動作，我要麼是給你按摩，我要麼是伸手拿蘋果，我的身體是動的，我的氣機是往外生發的。這在中醫裡就屬於是陽，陽者為外而固也，這是主動的輸出的能量。另外一邊接受和允許，這兩個象限是誰在做動作呢？是你。而我呢，我是靜止的，是躺平的，就像大地一樣承載。這在中醫理論裡面就屬於是陰，就屬於是陰。陰者藏精而起極也，這是被動的，是吸納的能量。為什麼很多人的婚姻會出問題？為什麼你會覺得累呢？根本原因就在於你們把這個太極圖啊變成一個獨角戲了。特別是很多傳統的中國女性，一輩子都活在給予這個陽性的象限裡面。哎呀，我不能閒着，我得照顧老公，照顧孩子。你一直在那兒動，一直在給，你的陽氣一直在耗散，但你從來沒進入到這種陰的這個象限裡面，去坦然的接受，去無為的允許。那結果是什麼呢？就會變成孤陽不生，你的陽氣耗光了，人就乾枯了。反過來再看，有些這種什麼霸總癌晚期患者，他就一輩子都活在這個獲取象限裡面。
我要這個，我要那個，你應該聽我的。這種看起來很強勢，但他不懂得允許，不懂得像水一樣包容妻子的情緒，結果是什麼？就變成孤陰不長了。雖然他一直在抓取，但他內心是枯竭的，因為沒有陰的滋潤。所以什麼是頂級的夫妻雙修心法呢？不是誰聽誰的，也不是誰壓倒誰，而是你們兩個人能不能在這個象限裡面，像這個輪子的兩個齒輪一樣咬合着轉動。當我想要給的時候，你能坦然接受，這就叫陰陽相吸，就是琴瑟和鳴嘛。反過來，當你想要拿的時候，我能寬容的允許，這就是海纳百川，也叫相濡以沫。聽起來是不是很簡單？但是做起来太难了，因為我们身體裡面藏着太多的恐懼、羞恥和說不出口的渴望，這種就會像鏽跡一樣卡住這個輪子。接下來我把這個輪子拆開，仔細分析一下，看看到底是什麼卡住了你的給予，又是什麼讓你不敢說出那句我想要。咱們先看第一個象限啊，就是給予。這個象限咱們中國人是最熟悉的，從小父母就教我們助人為樂，吃虧是福。從道義上講，這當然沒錯。在能量裡呢，卻藏着一個巨大的陷阱。什麼是最高級的給予呢？佛法裡面有個詞叫三輪體空，就是心裡沒覺着我是在施捨，沒覺得你是在被施捨，也沒覺得我在給一個施捨的東西，一切發生的自然而然，就像太陽發光，它不是為了讓你誇它暖和才發光的，它是因為它本身就是光，它不得不發。這種給予在中醫來看就是補益心脾的，你会覺得越給越開心，越給越有勁兒，這才是法喜充滿。但是你問問你自己，平時的給予是這樣的嗎？好多都是，哎呀，我為了這個家，我連臉都顧不上洗了。哎，我在公司累死累活的，老闆連句好話都沒有。那這種給予就味道就不對了，這就不叫布施了，就變成犧牲了，而且是帶着怨氣的犧牲。聖經裡有個故事講這就特別透徹。耶穌去馬大家做客，姐姐馬大在廚房裡忙得腳不沾地，又做飯又端茶的。妹妹瑪利亞呢，什麼都不幹，就坐在耶穌腳邊聽道。那馬大就生氣了，他就衝出來就抱怨：主啊，我妹妹什麼都不幹，你也不管我。這馬大就是典型的在陰影下面的給予，他在做事兒，但他心是空的，甚至是恨的。他是在用忙碌來索取關注，索取我很重要的證明。這種怨氣式的給予最傷哪兒呢？最傷脾胃。中醫講脾主運化，脾主生清。當你一邊幹活一邊心裡罵娘的時候，你氣機是鬱結的，你脾氣是下陷的，你就能看見周圍那種特別愛操心、愛抱怨的爛好人，往往面色萎黃，肌肉鬆弛，甚至好多都是胃下垂、子宮脫垂的。就是因為這種給予是沒有滋養你，反而是在消耗你的本錢的。如果是在職場上，你是那種老黃牛，幹了很多活，卻總覺着委屈，你就得警惕了。你不是在用透支來換取老闆的認可，那是換不來的。得學王教主啊，主動讓自己的被利用價值最大化。真正的給予必須是建立在滿意的基礎上，你得先把自己這杯水裝滿了，溢出來的部分再給別人。如果你杯底就剩一點了，你還硬要倒給別人，那倒出來不是水，那是你的血。看完給予，咱們再看看旁邊這個接受。這個象限的定義呢，就是你在做動作是為了我，這是现代人裡邊很難修的一關，比給予難10000倍。因為我們從小的教育就是告訴我們无功不受禄，拿人手短。所以当真的有人想单純的就是对你好的时候，你第一反应好多不是開心，反而是恐懼。比如你老公今天突然把你的腳放他懷裡捂一捂，你躺那兒，你心裡想什麼呀？好多人想的是，哎呀，他上一天班會不會累呀？我這腳有沒有味兒？這家伙是不是做什麼虧心事才對我這麼好呀？你看你這個身體躺在那兒，但你那神跑了，你跑回到給予那個象限去了。
你在担心他累不累，你根本没有在接受。在这个西方的这个神学里面有个词叫恩典 grace。 什麼是恩典？就是白給你的，不是因為你做了什麼好事，也不是因為你優秀，僅僅因為你是你，就是陽光啪一下照你身上，不挑人，這就叫恩典。但好多這種勞碌命的現代人啊，根本就接受不住這份恩典。這種無法接受的狀態就是畏土不納嘛。《黃帝內經》上面就說，胃者倉廩之官，胃的功能就是受納。如果一個人的胃氣是虛的，或者是被這種焦慮給堵住了，那你給他吃再好的東西，他也覺得跟嚼蠟一樣，甚至反而會嘔吐。這在身體上的表現呢，就是一種所謂的皮膚飢渴。現代腦神經科學就發現過，人體皮膚下面有一種特殊的神經，叫 C 觸覺纖維，可以管它叫愛撫雷達，它專門負責傳輸愛和撫慰的信號，直通你的大腦。但是這個神經啊，有一個門控機制，如果你在被觸碰的時候，心裡充滿了我不配，我欠你的，那這門就會關上了。哪怕是最高級的按摩，你也只會覺得這就是機械摩擦，根本不可能產生催產素的。就包括我在診所給一些病人治療的時候啊，就能碰到他治療的時候身體特別抗拒，整個都繃得很緊，這種情況通常療效都很難滿意的。這就能解釋為什麼好多富太太呀，住那種大別墅，有人伺候着，但是還整天覺得空虛寂寞，覺得冷。因為他的這個心理的城門是關着的，所有的好東西都堆在那個護城河的外面，進不來。接受呢，不是自私，接受是一種頂級的滋養。當你能心安理得的躺在那兒，享受愛人的撫摸，享受朋友的讚美，而不需要像還債一樣急着去回饋的時候，你就是在採氣，就是在滋養你的陰液，修復你的神經系統。我在這兒就給你留一個作業啊，如果下次再有人誇你真漂亮的時候，別再說什麼哪裡哪裡老了，你好好深吸一口氣，看着他眼睛，穩穩說兩個字，謝謝啊，然後把這句讚美當做一口這輩子最甜的蜂蜜水，真真切切給咽下去。說完了這邊這個陰，咱們再回到陽這邊，就是一個讓中國人很糾結的象限，獲取。什麼是獲取 taking 呢？它的定義呢是我在做動作也是為了我。聽到這個定義，是不是好多人第一反應，這不就自私嗎？這就是強盜呀！哎呀，各位，你們就是把這個獲取和它這個陰影掠奪給搞混了。大家還記着薄熙來和谷開來吧？就咱們不說政治啊，就只是說能量層面，回看他們的經歷和結局，你就會發現那就是一種典型的能量的走火入魔。他們就看起來想要的東西很多，權力、金錢，甚至要掌控他人的生命，但他們犯了一個致命的錯誤，他們跳過了一個徵詢的過程，直接伸手去搶。不管你拿的是什麼，只要沒徵求對方的同意，這就不是 taking， 這個就是偷竊或者叫掠奪。這種病態的掠奪，就是因為他的腎水壓不住他的肝火了，他的慾望就會像野火一樣燒起來。但是內心呢，深處又是恐懼的，因為他不敢面對一個真實的不，所以他選擇直接碾壓過去。這種能量看着強大，其實是外強中乾，最終一定會把自己燒毀的。這就是為什麼很多很霸道的人啊，最後都死在心腦血管疾病上，那就是肝陽上亢到極致了。那什麼是健康的獲取呢？孟子就說過一句話，就是午善養吾浩然之氣。中醫裡就說腎藏志。什麼是志啊？不是記憶力啊，是你的意志力。就是你在這個世界上敢於站起來說我要那種底氣。想象一下，甭管是在床上還是職場談判桌上，你就盯着對面眼珠子，別閃，清晰堅定說，我想要你這樣做，我想要這個價格，並且你已經做好了被拒絕的準備，你尊重對方說不的權利，但是你仍然敢發出這個請求。這一刻啊，你的腎氣就是在飆升的，
因為你是在為自己的快樂負責，你没有像乞丐一樣等着別人施捨，也沒有像強盜一樣去搶，你是像王者一樣在徵詢，在獲取。就是我見過好多那種慫人啊，就是特別是一些中年男人，那方面不行，那你吃再多的偉哥都沒用，因為他在精神上就被阉割了，他就不敢 taking， 他老是覺得，哎，我有欲望是羞恥的，他就把自己这個肾志就给壓住了，那肾气怎麼能通呢？所以給這個男同胞啊，我就提個建議，你今天晚上就試着做一次真誠的請求，別猜老婆想要什麼，問問你自己，你想要什麼，然後你看着他眼睛，把那個欲望說出來，那一刻啊，你就會比任何時候都像一個男人。哎，最後咱們就講最後一個象限了，就是這個允許。它的定義呢，是你在做動作，為的呢也是你自己。在這個象限裡呢，我就像是一片大地，或者是像一片虛空，我看着你，讓你在我的空間裡面玩耍，讓你去探索你的快樂，而我呢，什麼都不做，我只是存在。但是千萬別搞錯啊，就是允許絕對不是忍受。還記着開頭講那個夏寧王妃嗎？她在那兒站着，任由媒體拍照，任由皇室規矩擺布，她是在做動作嗎？沒有。那是為了她自己嗎？顯然也不是，她是在忍。這種被動的忍受就是最毒的，因為你身體沒動，但你的肝氣在裡邊瘋狂打架呢。肝主疏泄，他想衝出去說不，但你理智上就把他摁在那兒了。那這股氣兒去哪兒了？它就變成這種身體的盔甲了，它就鎖住你這種橫膈膜，鎖在你的這個盆底肌，變成了結節，變成肌瘤，變成那種半夜裡莫名其妙的痛哭了。真正的允許是道家講的無為。老子就說嘛，上善若水，水不爭，但能利萬物。當我在允許你的時候，我的心是打開的，我的界限也是清晰的。我主動把自己變成了一個容器，在這個容器的界限裡面，你是安全的，你是自由的。比如這個孩子把牛奶打翻了，弄得哪兒都是，你如果是在忍受呢，你就会皺着眉頭，你就心裡邊想的是煩死了，等會兒還得洗。這時候孩子是能感受到你的怨氣的。如果你是處於允許的話，你會坐在旁邊靜靜看着這孩子，你的眼神是欣賞的，你的心裡是喜悅的，你想的是，哎，這小家伙真有活力啊。這一刻雖然你沒動，但你的能量場啊就會像陽光一樣照着它，這就是慈悲。講完這4個象限，你就會發現這其實就是一場能量的煉金術吧。給予呢，修的就是慈；接受修的是信；獲取修的是智；允許修的是空。理論說完了，但光說不練是假把式。好多人說，哎，腦子好像懂了，但我這嘴張不開呀，我手伸不出去，怎麼辦呢？別急啊，接下來我要教你們一套具體的、可操作的實戰招式，讓這4個齒輪在你生活裡真正轉起來。好多人的這個夫妻生活是不是像那個老話說的似的，工資全交，剩飯全包，晚上交公糧。交公糧這詞兒很形象，但也有點悲哀吧。它就意味着這件事兒就變成一種任務了，變成一種負擔。為什麼會這樣呢？因為你們床笫之間充滿了混亂。大多數夫妻的性愛是這樣，兩個人都在動，兩個人也都在試圖取悅對方，同時也都在試圖索取快感。丈夫跟那兒哼哧哼哧的，還得問舒服嗎？妻子呢，想的是趕緊叫2聲吧，要不這戲演的不像，傷他面子呀。你看這不叫性愛，這叫外交辭令，這叫两個人都沒吃飽，還在互相餵這個假飯。能量是散的，神也是散的。今天我要講一個貝蒂·馬丁博士發明的3分鐘遊戲，這個絕對是挽救無性婚姻的核武器。第一步呢，你們得準備一個鬧鈴，就定3分鐘，1秒都別多，因為只有限定的時間，你們才會放下焦慮，大腦才會告訴身體沒事，就3分鐘，很快就过去了。這時候你的身體和心理才能真正放鬆下來。第一步呢，叫做供養，
目的呢是治癒這種妻子的配得感低。作為丈夫呢，你要看着妻子的眼睛，說：“哎，這3分鐘你想讓我怎麼做，會讓你舒服。注意啊，這主語是你。”妻子這時候千萬別客氣。還記得剛才說那個皮膚飢渴嗎？你可以試着說：“哎，我想讓你揉揉我的頭。”或者說：“哎，我想讓你抱着我。”就別說話。這3分鐘裡啊，你作為丈夫呢，就是一個純粹的供養者，你不需要有任何性衝動，也別胡思亂想，你就只管做。那妻子的任務呢，你要把你那句“哎，老公你手酸不酸呀”這種廢話硬生生咽回去，你得心安理得當一個廢人。等鬧鈴響起那一刻，你就會發現你身體裡那股乾枯已久的陰液就開始流動了。第2步呢，就是狩獵，目的呢是激活丈夫的雄性生命力。這次就回到丈夫說：“這3分鐘，我可以用这只手摸你的头发嗎？為的是我自己啊，也可以是說我要抱你3分鐘，可以嗎？”一定注意，這時候就是變成我了，主語。我們要養的是腎智嘛，所以在這安全的3分鐘裡，你要練習把你的慾望說出來，不是你要不要，而是我想要。那作為妻子呢，就必須要變成大地了，你就在那兒允許發生的一切，你不需要迎合，也不需要叫床，你只需要在场就行了。大家可以試一下，這3分鐘的能量密度比過去那種半小時的機械式的交公粮高出10000倍。因为在這種遊戲裡面，陰就是純陰，陽就是純陽，沒有討好，沒有猜忌，就是2股純粹的能量在看不見的地方狠狠撞在一起了。這就是所謂的神交。所以這3分鐘遊戲的規則之一呢，就是你提出要求不要任何跟性有關係的內容，就只是神交，就只是你們的能量在交互。如果你能通過這個遊戲把這個床笫之歡修通了，那你就修成1半的真人了。但還有另一半呢，往往是夫妻吵架的另一個重災區，就是錢和權，也就是我們的職場和事業。大家都知道那個貝克漢姆和維多利亞吧？有好多人只看到他們的光鮮的一面啊，什麼金童玉女啊，人生贏家呀，太膚淺了。他是一對兒把這種陰陽能量轉輪就玩到極致了。頂級宗師可以說是，他們之所以能紅這麼多年，雖然也出了各種磕磕絆絆的花邊新聞吧，但整體上沒崩盤，也沒出大亂子，就是因為他們非常清晰的規劃了誰在台前 taking， 誰在幕後 giving， 並且他們會動態轉輪。他們本身呢，其實出身差異是很大的。我就記得有個節目嘛，就維多利亞號稱自己從小是中產階級家庭，那小貝直接把頭從門裡伸進來就問：“哎，你實話實說啊，你爸當年開什麼車送你上學？”最後就維多利亞不得不承認了，好吧，是勞斯萊斯，特別有意思。2個人雖然就出身階級、性格、行事方面差異很大，但是我們回想一下，就貝克漢姆踢球的時候，那是他那個純陽時刻嘛，球場上奔跑，他在 taking 全世界的目光，也在 taking 維多利亞的支持。那時候維多利亞幹什麼呢？他是辣妹的組合成員，但他甘願坐在台上帶着孩子，就做一個純粹的給予者。他沒有抱怨為什麼是你出風頭，因為他知道啊，這個時候就是貝克漢姆的時間嘛。但是等這個貝克漢姆退役了，維多利亞開始搞這時尚品牌的時候，這局勢就反轉了。這時候維多利亞就站在 T 台的中央了，他就在 taking 掌聲，他在 taking 整個商業帝國的控制權。但那個曾經的萬人迷 David 呢，他就心甘情願坐在台下，抱着小七給老婆拍照。這時候他就變成了一個完美的允許者和服務者，這就是合夥人思維。好多夫妻，特別是好多新移民的夫妻，為什麼為了事業吵架呢？因為他們都想 taking， 都想當主角，或者反過來都想躺平，誰也不想負責。那結果就是互相消耗，互相拖後腿。這個道理放在職場上也是一樣的。就為什麼你在工作當中老是那個背鍋俠呢？為什麼你總是那個透明人呢？因為你不敢 taking 啊，你不敢跟個合夥人一樣跟老闆談條件，
你只敢像个生產隊的驢一樣，跟那個 Giving 那個象限裡蒙着眼死磕。老闆給你加活，你心裡10000個不願意，但嘴上老說：“哎，好的，老闆，沒問題。”這是什麼呀？這是虛假的同意。你自己肝氣跟那兒鬱結着呢，你的老闆能尊重你嗎？老闆眼裡你就是一個好用的工具，而不是一個值得尊重的對手。真正的職場高手，那是敢於轉動這個輪子的人。當需要我服務的時候，我全力以赴；但是當我要爭取資源的時候，那我會敲響這個老闆的門啊。為了這個項目，得加錢呀，我需要更多的人呀。那這一刻你在 taking， 你不僅不會冒犯到老闆，相反你會發現，老闆看你的眼神會變的。他看到你這股志氣了，也能夠看到一個願意為這個結果負責的合夥人。所以不管是在家裡面談錢，還是在公司裡邊談權，一定要記住，不要做一個只會忍受的老好人，你得做一個界限分明、陰陽互轉的操盤手。講完這個夫妻之間啊，講完這個職場，還有一個關係是最容易走火入魔的，那就是我們和父母，還有我們和孩子。就是在中國啊，有一種冷叫你媽覺着你冷，還有一種餓叫你奶奶覺着你餓。大家聽了可能覺着有點溫馨，但是在同一支輪裡邊，這就是典型的陰影下的給予。當一個母親不顧孩子的感受，強行把秋褲套他身上的時候，他在傳遞什麼信息？他在告訴孩子，你的感覺是不對的，你感覺不到冷，只有我才能決定你冷不冷。那這一刻呢，這孩子的內感受就被切斷了，他的這種衛氣，就是防禦邊界，就被強行突破了。長此以往，這個孩子長大以後，他怎麼可能懂得拒絕別人呢？因為他從小就被訓練成拒絕媽媽的愛是不孝的，是會有罪惡感的。這種控制鏈往往是一代傳一代，你被你媽強行給予，你為了緩解焦慮，你又轉頭又強行給予你孩子，這就是代際輪迴的鎖鏈。怎麼斬斷這條鎖鏈呢？我們要學會2個字，允許。對上就是父母，我們要明白什麼叫真正的孝順。真正的孝順不是愚孝，也不是百依百順，而是允許父母做他們自己，允許他們嘮叨，允許他們變老，允許他們帶有時代的局限性。但是允許啊，不代表承擔。當你媽跟你抱怨你怎麼不聽話的時候，你心裡得有一個金鐘罩，但也得有一張溫和的嘴。你向內啊，你得把自己金鐘罩保護起來，就默念，哎，我看見他的焦慮了，但是那是他的課題，我不必把它吃到自己肚子裡。對外溝通呢，你要看着他眼睛，平靜說，哎媽，我知道你是擔心我，這就表示你看見他情緒了。但是呢，這事兒我有分寸，您放心，明確這個邊界。真正的孝順是既不是委屈自己去承接父母的情緒，也不用冷漠去刺傷他們的關心。我有一同事李大夫，他就非常懂這個，他就讓母親進入到那種付出象限裡面。每次一回家，第一句話不是噓寒問暖，而是跟他說，媽，給點錢，最近手頭緊了。這招太高了，把好多嘮叨就堵住了。然後在同一支輪裡呢，母親不僅有愛孩子的本能，還有一個渴望被需要的這種意願。父母最怕的不是老，是沒用了。全然的接受就是對給予者最好的禮物。好多人面對父母給錢，比如給這種孫子紅包的時候，第一反應是拒絕，哎，不要不要，哎，我們有錢。這種拒絕呢，其實就硬生生把這個能量的流動給切斷了。你以為你在體貼父母，實際上你是把他們從付出者的位置給推下去了，剝奪了他們給予愛的快樂。而李大夫做法呢，就是主動發起請求，讓自己處於這種接受的位置，從而允許母親成為一個有力的給予者。當母親一邊數了他，一邊掏這個幾百塊錢的時候，他母親感受到的是，哎，我還有用，我還能罩着我孩子呢。所以最高級的這種孝順啊，是懂你得好好接受。李大夫拿走的是幾百塊錢的面子，留下的呀是讓母親在這個家裡面
感受到被需要的裡子。很多時候，你讓父母覺得你還需要我，比單純給他們錢更讓他們心安。你給父母錢是盡孝，你問父母要一點小錢，要一點小的幫助，是給尊嚴。別因為所謂的懂事兒，硬生生推開父母想要付出的這個手。有時候啊，收下他們這個愛，就是最好的愛。長者賜，不可辭嘛。對下呢，對我們的孩子，我們要給他最珍貴的禮物，不是房子，也不是錢，而是身体的主權。當有親戚或朋友想要抱你孩子，那孩子想往後縮的時候，千萬別說乖，讓阿姨抱一下，別沒禮貌啊。你得蹲下來，你看着孩子眼睛，替他說出来，這個阿姨想抱你一下，你願意嗎？你如果不願意，握個手或者揮揮手可以嗎？當你這麼做的時候啊，你就是在幫這個幼小的生命建立他的胃氣，是在告訴他，你的身體是屬於你自己的，你的感覺是真實的，你是有權利說不的。一個從小就被允許說不的孩子，長大以後才能真正懂得什麼是是，他才不会在職場上成為那種唯唯諾諾的社畜，也不會在婚姻裡成為那種忍氣吞聲的怨婦。但是真正的考驗往往不是在这種童年，而是在青春期。當那個你曾經替他擋住外界的孩子，突然有一天站你面前，指着自己的臉或者胳膊說，媽，我想去整容，或者說，哎爸，我想紋個大花臂，這時候你的同意之輪還能轉得動嗎？絕大多數的父母第一反應是驚恐，是暴怒，你敢動一下試試？這就錯了。如果是幼兒期呢，我們教的是防禦，就是對外說不。那在青春期呢，我們應該要教的是負責，就是要對自己說是。這時候請你一定壓住自己的火氣，我們可以試着用同意之輪的分離法則來跟孩子对話。你可以看着他認真的說，孩子，關於這件事兒，咱們有2層賬得算。第一層呢，是關於身體的主權，你要明確告訴他，你的身體這100多斤確實是你自己的。關於你想變美、想變酷、想表達個性的意願，我表示尊重。我不會因為我不喜歡整容、不喜歡紋身，我就否定你想要整容、想要紋身的慾望。你的感覺是真實的，這就是看見，是賦予尊嚴。但是第2層呢，是關於資源和契約。你可以溫和而堅定地補充，但是動手術、紋身得需要錢，這錢是我掙來的，是我的資源。未成年人的監護責任是法律給我的邊界，你不能強迫我犧牲式的給予。如果要我出錢去傷害我的審美和我的價值觀，那我不情願，這不符合同意的原則，所以我不能出錢，我也不會簽字。但這不代表我否定你這個人，這樣才是合格的引導。你沒有粗暴的切斷他的念頭，讓他產生這種逆反心理去偷偷去做，也沒有毫無原則的妥協，讓自己變成受害者。你是在教他，你有擁有夢想的權利，但你也必須得有為夢想買單的能力。如果他真的特別強烈的想要，那他會等到成年，會用自己賺的錢去做。那個時候，那個紋身、那個整容就不是叛逆的標誌，而是他獨立人格的勳章。這就叫從身體的主權走向人生的主權。這些才是我們能給後代留下的最大的福報。前面咱們這個聊得很熱鬧，我們在卧室博弈，在職場廝殺，親子關係裡突圍。但是當這些所有的關係都褪去，當夜深人靜，你自己一個人面對天花板的時候，我要問你一個終極的問題，到底是誰在轉動這個輪子？這個同意之輪呢，它不僅僅是一張地圖，它更是一面照妖鏡。當你想要拒絕別人的話到嘴邊又硬生生咽回去，變成一句好的，沒問題，這時候請你停下來，就跟禪宗參話頭一樣，問自己一句，是誰在害怕？是那個本自具足的真我嗎？不，真我是圓滿的，真我是不需要討好任何人來證明存在的。那個瑟瑟發抖，那個覺着如果我說不，他們就不愛我了，那個聲音的是你的小我，是那個從小受過傷、缺過愛、
總覺得自己不夠好的內在小孩。同樣的，當你伸手想要去获取，当你的欲望升起，你却感覺到羞恥，感覺到不配的时候，你問問自己，是誰在羞恥？是那個充滿生命力的甚至嗎？不是，那甚至是通天的。那個覺得我一開口就是貪婪，我一伸手就是罪惡那個聲音的，還是小我。是他給自己套上了厚厚的道德枷鎖，把你變成了囚徒。所以什麼叫涅槃呢？涅槃不是死，涅槃是熄滅。熄滅的就是那個由恐懼驅動假同意，熄滅那個由匱乏驅動的假索取。下一次當你再轉動這個輪子的時候，別急着說話，先往回看一眼那個正在做決定的念頭。如果是出於恐懼，比如怕被拋棄啊，怕衝突呀，那就停下來，深呼吸，告訴那個驚慌失措的小我，別害怕，我很安全。只有當你斬斷這種小我的劇本，你發出的每一個 yes 才是金石之聲，你發出的每一個 no 才是雷霆之怒。這時候你就不是那個輪子上轉那個倉鼠了，你就变成佛教當中的轉輪聖王了。做到這一步呢，還需要最後一樣東西，就是把你的精气神練成一顆金丹，收回你體內。這最後一步呢，就叫獨立守神。現在你已經手裡面握着這個轉動陰陽的鑰匙了，你知道什麼時候該像烈火一樣給予，什麼時候應該像大地一樣接受，什麼時候該像王者一樣獲取，什麼時候該像虛空一樣允許。但這一切最終是為了什麼呢？是為了搞好夫妻關係嗎？是為了升職加薪嗎？這些都只是路邊的野花。這套心法的最終目的呢，就是《黃帝內經》中的8個字：獨立守神，肌肉若一。什麼是獨立守神呢？就是無論你的伴侶在那邊怎麼鬧情緒，無論你的老板在那邊怎麼施壓，你這個神是獨立的，他不會隨波逐流，他不會被這種恐懼綁架，他穩穩坐在你身體當中，就跟一個金身羅漢一樣。那什麼是肌肉若一呢？就是當你把自己的這種界限清晰了，你身體裡就沒有內耗了，你的腰大肌就不會為了防禦而緊繃，你的橫膈膜也不用再為了忍受而痙攣，你的每塊肌肉就變得像水一樣，是通透的，是合一的。這才是真正健康，這才是真正的自由。在這個纷繁複雜的紅塵裡面，能夠做到同意是一種能力，能夠做到拒絕是一種慈悲，而能夠在這兩者之間自由流轉，不滯不黏，這才是道呢。願每一位道友都能修出自己的金鐘罩，練出自己的浩然气，在這個無常的世界裡深情的活，清醒的愛。好了，一不叩門，道不輕傳，咱們下期見。